朋友们，听看蒙古包颤抖呢，外面风太大了，外面干不了活。今天我和我弟弟吃肚包肉、肉肠，包里煮它。弟弟翻锅倒水，嗯。弟弟，肚包肉和肉肠做法简单，味道不简单呐、啊。嗯、清水下锅煮它一个小时就熟了。嗯。哥，好几天没吃肚包肉、肉肠了，馋了。那还、啊、挺好。 来放点葱姜，放一把大粒盐，再放点枸杞。弟弟盖上锅的盖，煮它一个小时就熟了。嗯。我们的美味肚包肉和肉成熟了，弟弟看这汤奶白奶白的。嗯，谁上来那个。再捞肉肠。嗯。弟弟上桌，我再盛点汤。这个肚包肉汤里面再撒点这个香菜，味道肯定美味了。 对，先喝汤再吃肉。嗯。嗯，哥，感觉上来了。嗯，高阳路做的肚包的味道确实没得了。嗯。 切开看看，嗯、哦，都是大块瘦肉多，肥肉少，都是羔羊后腿肉啊！蘸点辣椒酱，顺便带点韭菜花。嗯，弟弟还有肉肠呢。嗯，自己切。嗯，哇，这传统肉酱也瘦肉多。嗯，蘸点辣椒酱。嗯。 哥，太香了，光耳朵都不知道，那不挺好吗？我做的肚包肉和肉肠，我弟弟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